说到显年轻的衣服，很多人就立马会想到那种娃娃领、泡泡袖。这些衣服确实挺减龄的，但是它比较适合18岁到25岁之间的年龄段。但是到了40岁以上，你们会发现这种衣服它不仅不容易显年轻，还会更加显得像一个中年妇女。下面这四穿四不穿的穿搭公式可以帮助你规避雷区，穿得优雅，穿得高级又减龄。第一个就是颜色穿少不穿多。大家是不是都觉得女人到了40岁就应该穿一些大红大紫大绿的颜色，显得人更加精神一点？但是其实啊，这种颜色穿不好真的很容易显老，花里胡哨的颜色又容易显俗气没气质，所以在生活中尽量规避这些艳丽的颜色，选择简洁淡雅的颜色就会更容易显高级，越简单越能够凸显你的穿衣品味。第二就是要尽量不穿那些紧身的衣服。我们都知道哈，这上了一点年纪的姐妹呢，她就没有年轻的时候这么容易代谢好，尤其是当了妈妈之后，这个肚子呀就没有平坦过，还有小赘肉，所以这些什么妈妈臀、八字臀的问题啊，一旦穿上紧身衣这种衣服，就又容易勒肉，又容易暴露身形的缺陷，这些衣服就穿不出高级感，也不能修饰身材。我们可以穿一些宽松修身的版型，遮肉显瘦，休闲又大方。第三个就是外套不要穿那种特别过于臃肿的款式。年轻的时候我们追求风度，年纪大了我们就要追求温度，但其实呀，我们既可以要温度也可以要风度。不要选择那些让自己显得很臃肿很显老的衣服，尤其是棉服、棉外套等等，可以穿一些修身有质感的大衣，随便一件内搭都能够穿出高级感气质感。第四，尽量不要穿短款的裙子，像40岁以上的这种年龄段肯定是跟什么元气呀、辣妹呀不沾边的。这个阶段的女性呢，要讲究的是优雅、大方和得体，满足这三个条件的裙子都不可能是超短裙，所以说选择中长裙既能够帮我们显瘦，又能够凸显气质感。